初期灭火是不需要穿着防护装备就可以执行的，那个才叫初期灭火。你再怎么样不舍，再怎么样子不甘心，你这时候都得放弃。你勉强自己去做，可能只是会白送一条命而已。Hello， 大家好，我是93先生，很高兴你继续收听这个频道，让你朝安全又迈向一步。嗨，我是晶晶，大家晚安。晚安。我们是来跟大家谈谈，我什么时候可以灭火，我什么时候应该要放弃灭火。因为有关于自己的财产，你总是会犹豫啊。对，我以前还在当消防队的时候，我都会跟民众讲，反正你发现到火灾，一律赶快逃就对了。我说你不要想着灭火，因为以你们的能力，以你们现在受到的灭火教育训练，我不认为你们有办法安全的灭火。我希望大家以安全为重。说真的，如果你是在公共场所遇到火警，我叫你不要灭火直接跑，办不办得到？可以啊。那如果是在自己上班的公司，我叫你不要灭火直接跑，办不办得到？我觉得也可以。我通常问这个问题的时候，台下的人也会一样，这时候就分成有人可以，有人不行。好，那再回过头来，在家里发生火灾，我叫你不要灭火，赶快跑，财产怎么办？对，我觉得这时候很多人就是真的做不到，所以我觉得我们还是给大家一些比较基础的建议。在开始之前，我还是要跟大家复习一下一个特别的情境前提，如果现场有人待救，你一定要选择先救人，他是安全了，你才能够考虑我要不要灭火。很多人其实都有一个误会，他会觉得说，如果我把小火扑灭了，里面的人就安全了，里面的人就不需要救了。可是呢，我们真的做实验，我放影片给大家看的时候，它一喷下去，一阵烟一阵雾，我这时候再问大家，来，请问一下，你这个时候要不要把里面的人救出来？所有人都异口同声回答我，还是要救出来。大家都已经很明白的告诉我了，就算你把火灭掉了，你可能还是要把人救出来。那你为什么要把现场弄成环境条件这么糟糕，给自己增加难度的情况下才去救人？会讲说我把小火扑灭了，我就不用把人疏散出来，这个很有可能是因为你不曾在室内使用过灭火器，你都是在室外。那之前我们也有一集跟大家分享打那个油盘灭火跟真实火灾的差异。你没有在室内用过灭火器，你不晓得原来灭火器打下去会有这样子的风险，会有这样子的景象。所以这是第一个，先跟大家强调这件事情，一定要记得，有人待救，你就不要考虑要不要灭火了。那再来，身为一般民众，你们可能会看到火灾的3个阶段。那我要先跟大家强调一件事情，这个不是我们在火灾学上面正统的火灾阶段定义，这个只是为了要让民众比较好懂的分类方式。那民众会遇到的火灾阶段分别叫做明火、浓烟以及高热。首先第一个明火，火灾刚开始在烧的时候，它需要的这个氧气量没有那么多，这时候不会出现不完全燃烧的产物，就是我们后面会看到的浓烟。因此第一个阶段你看到只有明火，还没出现浓烟，这个时候一定是火灾最初期，火势还很小的时候。如果你要灭火，请把握现在。下一个阶段我们讲的叫做浓烟，火烧大了，我需要的氧气量变多了，空间里面的氧气可能开始不足够了，会让它产生不完全燃烧，会冒出一个很明显的产物，就是浓烟。好，那这里我要跟大家简单说一下浓烟是什么意思哦。我给民众一个比较他们可以感受到的标准是这样子的，我这是去访谈很多火场生还者的经验得到的答案。通常如果有烟飘过来了，第一个先感觉到不舒服的事情就会开始流眼泪，继续下去的话，第二个症状是你会开始流鼻涕，第三个现象才是你开始会咳嗽。如果火灾进入到了看见浓烟或是会遇到浓烟的阶段，这个阶段开始，现场已经有机会致人于死了。那这时候能不能够灭火呢？不一定，要取决于2件事。第一个，你的灭火工具好不好？第二件事情，你的灭火能力好不好？它可能出现浓烟了，但是这个浓烟可能还只是在起火点周围而已。好，它也有可能今天出现浓烟了，是这个浓烟已经累积满整个房间了。所以浓烟这个阶段是比较复杂、比较多变化的。好，所以这个部分呢，各位可能就是必须要自己去斟酌一下。下一个阶段高热，
如果火灾已经进入到高热阶段，就你进到这个空间，或者是你要去尝试灭火的时候，你会感受到很强烈的辐射热，这个时候你一定得放弃。这个状况已经不是你一般民众没有防护装备可以去安全处理的情况了。初期灭火是不需要穿着防护装备就可以执行的，那个才叫初期灭火。你再怎么样不舍，再怎么样子不甘心，你这时候都得放弃。你勉强自己去做，可能只是会白送一条命而已。像我们之前不是有跟大家讲过这个油锅起火盖锅盖吧？之前也有跟大家谈过，如果这个油锅起火火势大到某种程度的时候，你会连锅盖都盖不起它。那大到一种程度是什么样程度呢？如果你拿着锅盖要靠近它的时候，你会因为很热，所以让自己要蹲低，这其实已经进入到了我们讲的高热阶段了。这时候就代表你不适合灭火。所以很多人都会留言说，所以我要考虑买一套 SCBA。SCBA 是指那个空气呼吸器啦。真的有些人会留言这样子留我就会想说你是认真的吗？因为你这样子你要在几秒之内把它盖起来，这是不太切实际的事情，而且需要防护装备，就不是民众可以做初期灭火的时候。所以我想呢，我们今天关于灭火时机判断的分享就跟大家分享到这边。好，那么希望呢今天的分享内容对大家的安全有所帮助。如果各位有从这一集获得收获的话呢，请按赞、订阅、分享我们的影片。你灭过火吗？欢迎下面留言。那今天就到这边咯，下次再见，拜拜。所以其实坦白说，我觉得进入到浓烟阶段的时候是最容易出错的阶段因为明火阶段碰巧都可以把它弄死，那高热阶段应该也不会有人傻到那个时候去灭火，反而是浓烟阶段你有机会灭火，但也有机会遇到危险的这个阶段是最容易出错的。